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接下来为您带来97年学测多选题第9题。那么这个题目在当年度答题率其实蛮差的，也说很多同学是做不好的。好，所以请务必看完之后呢，再多做3次。好，开始喽。A、B 两种细菌，它们的个数乘积一直固定是10的14方。也就是说呢，如果我们用 NA 作为 A 菌的个数 ，NB 作为 B 菌的个数的时候呢 ，NA 乘 NB 固定都是10的14方。可是10的14方这个数字有点大，所以科学家为了方便这个符号上面的书写，所以呢他就设定有个符号叫 PA。这个 PA 就是把 NA 的值取 log 以10为底。好，题数没有写这个以10为底。请问你下列5个选项哪些是正确的？好，第一个选项说 PA 介在1到10，对不对？第二个选项说如果 PA 是5的时候呢 ，AB 它的细菌有没有相同个数？好，第三个是说如果有一天，好，题目上面好像是说星期5。星期5的时候 PA 是4，星期1的时候就隔一个周一，啊，星期1啊，它的 PA 变成是8。那请问你说这个个数是不是就是2倍呢？再来是说 PA 值如果多1，那你的 NA 是不是多10个？好，那请注意多10个跟变10倍是不一样的叙述。好，再来第5个是说，如果我们已知 NB 是5万，好，5万就是5乘10的4次方了。那这时候 PA 值是不是介在5到5.5之间？好，开始解题了。第一个是说，我们可以先了解。因为 NA 一定是至少一个拿到10的14方。好，为什么我确定至少一个？是因为 NA 不能是0。NA 如果是0的时候，它跟 NB 乘起来就没有办法变10的14方。再来 NA 不可能是分数，因为 NA 是个数嘛，所以最小的整数、最小的正整数就从1出发，所以它是介在1到10的14方之间。那么所谓的 PA 就是要把它取 log。那以10为底的取 log 的话，这边是 log 1喽 ，log 1就叫做是0。好，log 1就叫做是0。那这一端10的14方，10的14方取 log 以10为底就变成是10。好，所以这个选项一说的不对，因为选项一说它一定是这个介在1到10，所以这个说法是不对的，应该是介在0到10之间。好，再来选项2，请你 NA 啊有没有可能在这个 PA 等于5的时候呢 ，BA 它的细菌数是相同的？那我们来看看题目这一句话。题目说 PA 等于是 log 以10为底的 NA， 那我把它转换一下，根据 log 的定义 ，NA 不就会变成是10的 PA 次方？所以如果说你现在 PA 是5的话，那你的 NA 不就是10的5次？那么因为我现在 NA 跟 NB 乘起来是10的10次，所以如果我这个是10的5次，那另一个当然也是10的5次，所以它的确是等于 NB， 所以这个选项2是为正确。接下来是选项3。那诚如刚才所说的，再看一次这个式子 ，PA 如果等于 log NA， 好，以10为底，就是转一圈的意思喽。所以 NA 就是10的 PA 次方，这一句话是非常关键的解题要诀。好，要从这一句来解题。所以各位你看啊，现在呢，我如果有这个 PA 值叫做是4，题目说的，然后还有一个 PA 值叫做是8，啊，有一撇的是后来的叫做是8，所以上面那个就是10的8次。好，因为我们说 NA 是10的 PA 次 ，NA 是10的 PA 次。所以底下是10的4次，那这两个相除并没有等于2。题目说它是2倍，这关系不是2倍，应该是10的4次方倍，所以选项3不对。接下来请看选项4，题目说，你 PA 多1个 ，PA 多1，我不妨就把它称作是 PA 加1就好了。所以各位，我们来看看 NA 的状况会是怎么样。你会发现说，后来的这个就是 NA， 因为 NA 是10的 PA 次方嘛，所以是10的 PA 加1次方。好，这个就是后来的状况，就是 PA 值多1之后的个数，这是原来的个数。你发现这两个相除应该是10，所以它是变成10倍，而不是多10个，多10个跟10倍是不一样的。好，应该是增长为10倍，增长为10倍，而不是增加了10个，所以这个选项不对。接下来请看选项5，选项5说，如果 NB 是5万的时候，那你 PA 值是落在哪个范围之间？那因为 NB 值是5万。5万就是5乘10的4次方，那我们知道说 NA 跟 NB 乘起来一直固定是10的10次方，好 ，NA 跟 NB 乘起来固定是10的10次方，所以只要拿10的10次方去除以 NB， 好，这个分母就是 NB，10的10次除以 NB 就会得到这一个整个真数就是 NA 的部分。那题目就有说 PA 是 log NA 嘛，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状况之下的 PA 值。那这个约掉之后呢，会发现它是2乘以10的5次方，好，这个真数是2乘以10的5次方。如果是2乘以10的5次方取 log 的话，会得到5.301。这个5.301就是把 log 2当做0.301在算，所以它是5.301。那回头看选项，的确5.301介在5到5.5之间，所以选项5也是对的。故此题请选2、5。